我们注意到相关的报道。首先，我想说的是，我们多次表明，竞争不是中美关系的底色。大国竞争解决不了中美两国面临的问题。美方所谓的竞赢，并非你追我赶、共同进步的良性竞争，而是处处给对手下套、使绊子的恶性竞争。如果一门心思打压中国，最终只会害了自己。希望美方纠正对华错误认知，摒弃零和博弈思维，放弃经营中国的幻想，与中方相向而行，推动中美关系健康、稳定、可持续发展。需要强调的是，中方坚决反对美台军事联系和武装台湾。我们敦促美方恪守一个中国原则，停止干涉中国内政。中方将采取措施，坚定维护自身主权和领土完整。